我们接着讲《巨人的攻击》这本书里的第二个人物，杰克·威林克，曾经担任过美国海军海豹突击队指挥官。他的心得是：真正的自由是自律，是你要对你的世界有极端的所有权。威林克在海豹突击队服役了20年，参加过伊拉克战争，回来以后负责西海岸海豹突击队的训练。退伍以后开了一家咨询公司，专门向商界传授军队的领导力和管理经验。2015年，威林克还出了一本书，叫《极端所有权：海豹突击队的领导方法与制胜策略》。这本书曾经在《纽约时报》畅销书排行榜名列第一。威林克总结了主要3条经验。第一条，自律就是自由。我们生活中，不管工作和学习都见不到血，就算偶尔失败了，也不至于有人牺牲生命。那像威林克一个真正上过战场的人，见过血，自己一个错误决定就可能导致战友牺牲。威林克的正常习惯是每天早上4点45分起床做事。他早就退役了，但是保留了特种部队的纪律，还能连续做76个俯卧撑。威林克为什么要早起？他总觉得有一天还会面对敌人，早起能让他获得一种心理上战胜了敌人的感觉。早起是自律的表现，你为了获得真正的自由，就非得给自己设定一些限制。比如说你想拥有健康的身体或健美的身材，那你就要在饮食上做严格的限制，你不能吃太高热量的食物，而且你还要保持定期的运动和健康的生活习惯。生活中面临的选项太多，其实也不是什么好事，容易挑花眼，根本不知道选什么好，幸福度反而下降了。而且每一次做决定都会消耗一点意志力，选来选去，什么都没干就已经身心疲惫了。可是如果你是一个特别自律的人，你每时每刻都知道自己应该干什么，该面对什么限制及各种固定流程，你反而获得了一种自主的感觉。威林克的第2条经验是要对自己拥有极端的所有权。海豹突击队在重大行动之前，会召集所有分队指挥官开一个会，指挥官们就抓住这个机会赶紧向上级提出要求。比如有的指挥官说，我们跟直升机的合练还不够，请求多派几架直升机。可准将问到威林克时，他的回答是，我们很好，长官。他没有提任何要求。威林克说，我对我的世界有极端所有权，如果我的队伍有问题，我自己会解决，我不会等到这个时候向上级抱怨。反过来说，如果哪一天我真的跟上级说，老板，我需要这个，那我马上就能得到我的需要，因为上级明白，凡是我提出的要求，一定是我真的需要。威林克说，人们总爱抱怨上级没有给自己足够的支持，其实那根本就是你自己的错误。你没有好好教育你的上级，你没有正确影响你的上级，你没有让他理解你为什么需要这个支持，自己必须负责任。这就是极端的所有权。威林克的第3条经验是要用谦卑来增强自己的领导力。威林克在负责海豹突击队训练时，他故意用超高难度的环境和任务压迫部队。训练任务是故意让所有队伍都失败，其中一个重点，考察各个小队指挥官的反应，不行的就淘汰。威林克发现，最后被淘汰的指挥官几乎没有人是因为军事技术或者体能不行，而都是领导力不行。而其中最缺乏的一个素质就是谦卑。这里的谦卑是你能听得进别人的话，有开放的头脑，能时刻学习。有谦卑素质的指挥官，首先把责任归于自己，是我没有控制好，我输了，咱们能不能复盘一下，看看我们哪个地方做的不对，然后你给他指出不足，他马上记下。而傲慢自大的指挥官先指责别人，反正自己没错，他好像什么都知道，其实他连诚实的自我评估都做不到。威林克说，你要以旁观者的视角去看待自己，我是不是生气了？我是不是太感情用事了？我是不是反应过度了？这等于是自己给自己提供及时反馈，做到这一点非常困难。这要求你在即使投入全身心的情况下，仍然能在心里保持一个冷静的声音，给自己提个醒，这是谦卑的最高境界。接下来我们来讲第3个人物，克里斯·萨卡。萨卡可能是硅谷最成功的风险投资人之一，据说身价超过10亿美元。萨卡曾经在谷歌担任过部门经理，
出来搞风险投资以后，有过多个神来之笔，像 Twitter、Uber、Instagram、Kickstarter 这些现在如雷贯耳的公司，萨卡都是在他们创业早期就投资了。他还上过福布斯杂志封面。萨卡作为一个风险投资人，投资的大部分公司在硅谷，但他并不住在硅谷，而是距离硅谷30分钟车程的旧金山山里居住。萨卡说，你在生活中面对的各种挑战可以分为2类，一类挑战是防守，也就是别人给你的任务，你想方设法完成，做成了也很有成就感，但是主动权在别人手里。另外一种挑战是进攻，是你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主动权在自己手里。萨卡想进攻，所以他从2007年就搬进了山里居住。萨卡不想再没完没了地见各种人，开各种会了。他在山里可以集中精力做一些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学习新的东西，建立一些真正有价值的长期关系。他住的地方正好是个滑雪胜地，景色很好，他就经常在周末邀请各路商业伙伴来家里玩，别人也愿意来。结果这样的关系显然更深入。这种长期的个人朋友关系是萨卡成功投资 Twitter 跟 Uber 这些公司的关键。虽然风险投资人要认识很多人，而现在萨卡的特点是以不再被动见很多人，而是主动的有选择的跟一些人建立更高水平的关系。实际上，萨卡早期也是积极主动的，他知道风险投资人需要很多的知识，对各个行业的情况都有点了解，所以当年在 Google 的时候，各种高层会议，甚至创始人之间的会议，萨卡也去参加。他去开会根本没人请他，有时候也会有人问他来干什么，这时候萨卡就说，我是来帮你们做会议记录的，然后他真的会把自己的笔记发给与会者。萨卡是一个有点性格的人，平时穿着一件绣花牛仔服。为什么萨卡总穿一件绣花牛仔服呢？萨卡说他有一次去做演讲，在机场很随性买了件衣服，演讲的时候穿着反响很好，于是他把这家店里同款的衣服一半库存都买了，从此一有正式场合就穿这件衣服给媒体一个很强的辨识度，这是增加曝光的最好方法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萨卡对年轻人的忠告是，任何时候都要真诚，不要模仿任何人，永远做最真实的自己，而且你不必为此道歉。现代社会都有太多人戴着面具生活，真诚的自我表达反而更吸引人。如果你真的在某些方面有特殊之处，它可能还是你的卖点。萨卡给的最后一个忠告是，一定要善于讲故事。风险投资人做决策，其实并不是依靠理性分析你的数字和图表，而是在听你的故事。如果他能被你的故事打动，他就会投资你的项目。如果你发现一个投资人在纠结地翻来覆去看你的数据，他其实不是在那里计算，而是他想从这些数据里找到相信你这个故事的理由。